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今天来这个地方就是三张的梅林村。他们这边每一年有一个非常热闹的活动，叫枪花炮，它已经有300年的历史。来，我们一起来了解一下这个活动。樱花炮来了，一共有3个，这是第一个，来第2个，然后最后面第3个。氛围真的特别好，有几个人扛这个樱花炮，有打鼓啊，有一点点像过年的这个感觉，特别热闹。